大鸟笼激战。Here's a real high-class bout. Now go. 我，一上来就不行了。哎呀，3个指头真烦。变身，哦，哎呀，真实的一。This match will get red hot. Here goes. 哎呀，干啥呀？直接冲！哎呀！哎呀！ This match will get red hot. And begin. 很难搞哦。哎，哎，你很难搞哦。 这个其实还挺简单的，就是最后一个太难了。哎，刚说完。搞死他算了。哇，这么高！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！啊！
我以为那个可以踩呢， Slam and then some. 不能踩，你为啥换粉色的呢？帅的，这波帅的。我去，我这走位真的是可以。哎，我上头了我。哎，我又在这死了吧？ A great slam and then some. 第3阶段太难了。哎，不想玩了已经。不想玩啦。哎。别乱搞呀！哎，那是我晚上不错。回家。嘿嘿，哎，还有2条命。他炸开，他炸开。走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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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位。搞死他！搞死你！啊，终于过了，撒子弹给他。不是这么可能。还有一个，1加可以了。然后3个，这个你来加价的这个。